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马车家，我是王洪基啊，在我身边的领克05，想必大家都不会陌生啊。此次开着它出来自驾游，给我的感觉也是别有一番滋味的啊。之前试驾过的，当然今天我们再来聊一聊长途驾驶以及这个是否建议您购买，或者是它适合什么人群。那好了，我们试一试。 首先来说，这个领克的家族式设计风格，我个人不喜欢的就是它这个 LED 的这上面这个灯，整体的贯穿的黑色的这个进气格栅。然后我们接下来车侧看一下这整个的这种线条层次感设计的还是很不错的。轮毂部分呢也是这个赛博朋克的那种风格，但是这个轮胎给我的个人体验感并不算特别好，尤其是什么呢？湿地。但是这个低滚阻包括这个省油方面还是挺不错的这个车的身高并不算很高，毕竟是一个主打一个运动的 SUV 嘛。然后我的身高呢185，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车顶到我哪里。我站高点能到我下巴吧。OK， 我们来车尾来看一下整体的这个溜背型的一个设计从这个C 柱直接到车尾，这个车外观设计非常好看的一点就是它的尾灯，好家伙，一个一个格子的，而且这里这个 C 型的拐角包括领克的 logo 设计的非常科技感看不看到一个指纹摁到这里，这个车行李箱尾门就可以开启了。它这个行李箱你会看到很溜背的一个造型呢，造成什么呢？就是它的这个行李箱的储物空间表现并不是很好来，我们往旁边来看一看真是这个已经到我大腿的根部这里了。你要说一个小女生，好家伙能到腰基本腰是这里基本上小女生到腰了。端大部件这个行李箱储物空间势必会费点劲然后这个高度，它上下的这个高度，那这个并不是很理想。你从这块看看，来，你从这块，我把中央头枕再往下点，你看看这个宽度有多少？你开车的时候，你看中央后视镜，嘿确实有够难受的。其实其他的这种溜背型的 SUV 都这样。车内我看到这套内饰的时候，依旧感觉很不错，很不错。那具体好在哪里呢？我们看一下这个25万左右你能接触到的合资品牌，你就不说别的就屏幕大小可能有这个相同的，但是里边的分辨率科技体验是完全没法比的。然后我们再来聊一聊用料。OK， 这个仪表台上方六边形的这种格子，而且它这种格子上都是这个进行了3D 处理另外就是枪色的这种镀铬的装饰条，好家伙，给我用了不少。除此之外，在这个2个旋钮的部分下方2个机械旋钮，我是非常喜欢的，它们2个造型，个人感觉它的阻尼感再给我增加一点点，就是类似于奥迪那种咯噔咯噔的段落感，我个人感觉它的效果以后会更好一些。那我们聊完它的优点之外，再聊一个不太好，我个人感觉不太好的地方吧，就是领克全系就是同级别内你会发现包括吉利它的车身尺寸上好像都不是那么的理想就尤其是在空间体验方面我之前说过，看这个车内够不够宽敞，怎么看呢？就看中央扶手箱它的宽度够不够宽。OK， 接下来我们来到后排看一下它的空间表现如何。我们坐到后排首先看一下我的腿部空间前排座椅是调整好了，1拳2指左右吧。头部空间不到1拳我的头发今天也是稍微有点趴大概是4指左右。另外中央这个地台的隆起确实很高这个后排的座椅的整体的造型你也可以看到十分的运动。接下来我们就开着这台车再跟大家聊一聊。我们这次呢来到了坝上草原主要是想欣赏一下这个周围的风光。我们谈一下它的日常驾驶，包括我们高速上一路行驶来的这种感受。其实这个车我已经不是第一次开了动力方面的表现真的储备完全是绰绰有余的。对于一台 SUV 而言，它这个不论是发动机的响应以及变速箱的换挡的平顺性在舒适模式下是完全没有问题，很线性。当然你放到这个运动模式下，这个变速箱你就会感觉它有点像一个怎么说呢很激进的一个双离合变速箱就是它的换挡会铿锵有力档分明，而且这个也应该是这个 AT 变速箱或者是双离合变速箱应该有的一种特点。当然你要是追求极限运动的话，你
之前开领克03+，我上赛道的时候，那个变速箱，它高温保护了。另外，03+那个车身实在太过重啊，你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入门的一个性能街车，当然你把它当成一个真正说活赛道利器，那样显然有些过分了啊。对于05而言，我个人感觉它可以让你有一定激情啊，然后也是一个主打科技的一款 SUV。整个车开起来的方向啊，转向起来的感觉也是比较轻盈的。那 OK， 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就下到这个土路上，来简单的进行越野。我们现在切换到越野模式。OK， 现在越野模式。越野模式的状态下，在遇到下坡的时候会有一个陡坡环境啊，直接介入。然后这台车的底盘，首先来说是肯定是为了这个运动取向的，它不是完全的照顾这个舒适性。当然，在市区里边小起伏的话，它这个底盘能有一个比较不错的滤震。当然，如果说面对稍微大一点点的起伏的话，那这个路感就是总体来说是比较清晰的了。还有这个，毕竟它是为了城市取向为主的。那么大家如果说来到这种自然风光非常好的地方这个有这种土路的话，其实也能过。另外，我们一路开这个车，有2点我个人认为是，这难道是试驾车有的问题吗？我就感觉不太应该。一个是门板的异响就是开门关门的时候，我后来就感觉到了另外是在高速公路行驶的时候，我就感觉这门总响，是门板还是这个左侧的这个前仪表台，我判断不是特别清晰。当然，我后来关门的时候，我发现OK， 它是一个门板的异响。另外一个异响呢是哪里呢？就是天窗的滑轨，就这幕布，因为我们要拍摄，有一个拍摄的需求，所以说把这个幕布打开的时候，它就有一个明显的异响，然后就那么一个声音。OK， 我们接下来时间是这个有一个下坡大家可以看到这种路况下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而且跟自然风光很好的结合在了一起欣赏周围的风光，然后开着一台虽然是城市型 SUV， 当然这种路况下它是能完全带你来到这里的当然它也不是主打那种越野性能的嘛你平常想玩一玩，这台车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但科技、动力、底盘的运动表现兼顾舒适的这台车我是认可的。但是空间实用性的话，还不能这个照顾全部。如果说你就一定很喜欢 SUV， 或者说你对这个动力有一定追求空间没有追求的，其实这个车你可以考虑这个外观毕竟是有点那种赛博朋克游戏的感觉。那好了，本期的买车家到这就结束了感谢各位收看，我们下次再见。